外公一直在找他，6月18号来到了我们家。外公是怎么找到你？因为我做手术需要10多万嘛，我妈妈就找那个当地的记者，就是上报纸了嘛，然后我舅舅上网看到了我们的事情，然后就找到了我们家。那我有点不明白，妈妈既然离开家都这么多年了，她干嘛不愿意跟着外公回去呢？要你来告白劝她呢？因为我们家里其实都是靠妈妈来打工来挣钱，我奶奶他们都不喜欢她，如果妈妈走的话，这个家就不能再生活下去。她是根本连家人见都不想见，还是不愿意回家？她不想见，见的话外公一定会把她带走。我们编导告诉我们说，外公今天来了，他现在还在我们的第二现场。我们把第二现场打开，你还能站吗？能。啊，能。那我们回个声啊，来问一下外公。你好。外公。旁边的那位男士，您是？我是李娜的舅舅。你最近一次见李文粉什么时候啊？差不多现在时隔将近20年左右。20年你没见到姐姐了？没有。姐姐走的那一年你多大呀？懵懵懂懂的，当时我才上小学2年级。但有一个问题是实在的，也许您的姐姐吕文粉离开家里太长时间，她不敢面对，又或者是因为她在河北还有自己的家，她不能离开，因为一份责任，你可以理解吗？我无法理解的，谁来理解我爸这对白发？他先理解我爸，我可能会理解的。谁又来理解我爸我妈？我要把我的女儿带回家去了，确实我想我的女儿在这无法呀，可是我心中怀着十分的痛苦啊。那你们师父是不是愿意把吕文粉和他的孩子们都接到云南去呢？只要他愿意的话，这孩子我们能把他接过去。